Throughout the ages, compassionate, enlightened masters have urged people to surrender to the greater universal power by seeking the divine within, from which all other goodness and happiness follow. Supreme Master Ching Hai often spoke of the teachings of past masters and answered the spiritual questions of fellow initiates during international gatherings or through tele and video conferences. We present to you Supreme Master Ching Hai's lecture entitled, A Cherished Time Between Master and Disciples. Supreme Master Ching Hai's lectures are not a complete meditation instruction. Please do not try alone. For free of charge guidance, please visit www.godsdirectcontact.org or contact any of our centers near you. Yes. Look at the hotel you're in. Millions of star hotel. Yes. Thank you, Master. You're welcome. You feel good? Yes. Okay. Thank you. You know, I asked you a little sacrifice. I'm sorry for the Chinese who went through a lot of trouble. So I'm going to talk to them first, because some of them have to leave early, okay? And I will come back to you. I'll be all night there. Daytime busy, nighttime is free. At least we're free at night, hey? Yeah. You know what? I'm going to give you some cake meanwhile, hey? Been here long time in my house. What a blessing. Only for you guys, yeah? You have already? Look at here. The Western. Oh, you. Share, okay, share. And some leftover, anybody want? The one behind the web? Yeah. Oh, you're welcome. I really want to keep you for good, truly. One day, who knows? Thank you. Real soon. Thanks. Thank you for your love. Coming all this way for me. I really love you. You know that, okay? I really love you so much. I could cry. I talk about it. I could cry. You love me so much, and I really feel it. I'll be back real soon. Yeah. Okay? No? No. No. Oh. Okay, never mind. Let them get fat. I'll be back. I'll give you later. Okay? Yeah. Hey. Chúc nó trở lại. Chúc nó trở lại. Sư phụ nói chuyện mấy người tàu rồi. Chú bố chị à, mạng ha. À, hoàn sang nha, chẳng có hoàn sang đâu, sư phụ.看到嘿。耶。看到了。耶，看到了哈。耶。行了。同志们，大家好。哈哈哈哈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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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哈哈哈哈
大陆，分享一下，一人一点哈，等一下还有哈。
这个是点心而已哈。哇，OK，都有了哈。哦，太好了啊。那一两个你们分享给他们嘛，好不好？哎，不然我一天到晚在这边发饼干，到明年还没发完。发多少你们都不够。啊，大陆人好多嘛。 当然好多人没来，你们等一下带回去嘛。OK，都准备嘛。OK，没有的，那边没有，没有的。好，没有的人，对，没有的举手。有了吗？有了，谢谢。等一下可以再来。<笑> 好，大家高兴快乐。Beautiful，要讲英文。什么时候学的？啊，OK。好，谢谢大家来看我美劳的人家。师傅才美，你还年轻呢。嗯，美劳嘛，啊。啊。 奇怪，有时候我们看年轻的人，没有比老人好看呢。OK， 讲一点故事，有没有很紧急的问题？如果不问会死掉那个，赶快讲。没有哈，要听故事哈。是啊，是啊，跟着笑姐好玩嘿。OK， 啊，我谢谢大家哈，啊，这么辛苦也还来看。 嗯，谢谢师傅，是不是有福报才能来啦？好像有修行好一点哈，啊，会越来会越好了啊，越来越好，已经很好了啊，让人到处玩游世界这样，啊，大陆多自由哎，对呀。 谁出什么？我觉得你们国家好自由自在，啊，看能跑到连这边也跑得过来了。哎呀呀！而且现在签证的时间越来越快，原先要一个月的时间，一个月的时间，现在两天就签下来了，两天就签下来了。哦，哎呀，太好了！师傅的力量，政府越来越好，嘿，好开悟哈。 三个工作日就可以下来，三工日就下来哦。师傅加持的力量，三天就下来。两三天就下来。是的，我们组织了一个团体，18个人。18个人就绝不过了。哎，单签的还没有，过了签的。一团就比较好。我们是18个人，台北一个集团。单签也可以过来。几天？我们是单签。哎，有时候大使馆忙嘛，或是政府。 比较忙啊，别的事情啊，哈，还要收集那个奥林匹克那个嘛，<笑>还要收集啦啊，所以也许比较慢，没关系，以后还会有机会啦。OK。告诉你，这次已经800人，我不怕任何了啦。<笑>本来我们准备300、300多、400左右就刚好嘿。 因为认为这样子就比较不那么急嘛，大家很比较舒服，而且师傅可以多，大家多看，哎，那边太远了一点这样子啊，后面还有越南那些，大后面还有西方人，我丢在门口那里。<笑>谢谢，谢谢，困难过来，是啊，很远嘛，啊，比较困难一点，比较远，我怕你们今天晚早就回去了，所以先看你们啊，好，<笑>是不是有人先要走？有，晚上啊，是，好，没关系，明天一大早哈，有一些晚上一两点什么要走了这样子，OK， 好，以后可以再来嘛哈，轮班来哈，谢谢，问他们有没有空位这样子啊。 如果他说已经800了，就不要了，<笑>不要再问下去了。<笑>即使爬到树上，也恐怕<笑>被挤的那个树啊，他们挤在旁边那个树一掉掉摇摇，那个掉下来了。<笑>好了。
我家比较小嘛，姓氏大，不过没用了，家比较小，不过大家欢迎哈，舅舅又回来哈，又带植物呢，整个国家也闻到香味，糖果饼干的，闻到那个爱味哈，即使你们戴口罩，社交委也有那个影响的，不是说，只有你们影响而已。啊。 影响很大哦，这个艾丽她无所不在嘛，哈，那一带的到处都会闻到的，哈，会有受到影响啊，是，世界越来越好哈。OK， 谢谢师傅。好，现在讲那个皇帝的故事，你们知道皇帝吗？哈，啊，不是所有的皇帝的，就皇帝就对了，皇啊，那个黄色的黄啦，哎，前很久以前那个第一个皇帝那些啦。 其中一个了，皇帝啊，尧啊，舜啊，神农啊，等等。OK，他是叫皇帝嘛，哈、啊，不过他也是王了、啊、哈，皇帝王了、啊，不是皇帝的郡王了、啊、哈。OK，啊，皇帝他是其中一个以前的中国的一个很大的范围的一个国王啊哈，因为。 在他们的那个皇帝当王那个地方哈，有很多那个熊啊，他们都到处都跑的，所以他也把自己名字变成熊，<笑>这个熊嘛，他叫做熊王皇帝，熊抱那种熊有没有？啊，咩啊，啊，熊啊。 很得人心啊，所有他的人民都很喜爱他，而且不是他的人爱他而已，全部那个黄河那个社交委那些部落还有个那个小地方小国的哈都喜欢他，这么那么好的一个人哈，难得嘿。 我们现在如果找到这样这个人，我们会抢不放啊！<笑>啊，所以就叫他皇帝了，大概他住在黄河旁边的吧。有一次哈，那些强盗哈，凶恶的强盗啊，跑到其中一个地盘那边呢，攻击人啊，抢东西哈。那个皇帝啊。 被人家擒，带领兵马人呢、啊，就是说跟那些强盗的打仗啊，就是说保护人民啊，把他们打退一下。那个强盗的那个头啊，就是首领哦，他名字是叫赤友。OK， 这个强盗的领导人那叫赤友，非常凶猛的一个人哈。 还有他很对那个战争啊，非常有那个规模的，非常懂得怎么打仗的那种兵法哈。OK， 而且呢，他还有一些那些所谓的神通了，他们人不是有巫术，他就有一些巫术帮忙他了，那些巫术哈，在后面拥护他了。 那些无聊的哈，那些无聊的巫师，他可以呼风唤雨那些哈，杂斗成兵哈，移山倒海那些无聊的哈，就要拥护他。太奇怪，好的人不拥护，就拥护那些强盗，大概这些不好的巫师了哈，黑神通的那些哈。OK， 有一次哈，他们两边打仗的很凶烈就对了啊，那个蚩尤哈差一点。 被那个皇帝，被那个熊哈、抓到了。不过突然间，因为他那些巫师啊，把那个雾哈、放出来，化成雾，所以都蒙蒙看不到的啊。那个蚩尤就逃走了，差一点被抓，结果被那个巫师放雾出来，蒙了看不到，就逃走了。不过。 既然是有逃走，不过熊啊跟他的那个军队哈、啊、就被关在一个小小的那个山谷里面哈、啊。
因为都跑不出来，突然间那个雾很凶，很厚，很黑的，看不到，所以他们被关注在一个山谷里面好几天了，迷路的，还有很混淆的。他们又不是放那个雾出来而已，他们也要放一些大概咒语什么，诅咒人家，给人家精神闹乱那种哈。哎呀，好可恶！不久以后，这个情况好几天啊，他们就到处都迷路啊，到处都分散，到处都走不知道哪里的，然后都被分散了啊。有一些军兵啊，跟互相跟自己谈了 ，OK， 我们哈、啊、讲小声的，怕那个熊听到嘛。怕那个领导人听到，他就说：“啊，我们啊，只有一天啊，饭菜剩下来的，还有一天水而已，怎么办呢、啊？如果我们没有办法跑出这个山谷啊，我们一定会死亡在这里。”这样默默互相聊的。不过熊也听到了，他的耳朵很灵啊，大概天鹅有开了哈，跟你们一样啊啊，师傅就好远地方啊，我一咳嗽就全部都听到了，我一呼吸就在说，哇、哦，师傅来了，熊啊，有听他们讲话，就跟他们说。你们安静，安静下来，安静下来。我会找这边的地方神哈啊，帮我们忙啊，别怕啊。然后他就跪下来啊，在地下跪下来，跪下，然后他的头啊就一说顶礼下去了，他头会碰到地图这样子，地板了这样。啊，土了啊，碰到土这样子，他就一直拜下去就对了。然后他在那边唱一些咒语了哈，唱一些什么好的那种祝福的 ，OK。唱歌也许唱佛唱，或是那个道唱什么那些哈，他唱好东西就对了啊，那种啊祷告的哈，他唱祷告的歌啊。没有多久啊，几分钟以后哈，一会以后哈，突然间就在那个蒙雨里面哈，就亮出来一条光线，很亮很亮这样子。啊，熊啊，他听到一个女孩子的声音，女人的声音就说：“熊。”熊宝宝Teddy Bear 你听着你是得这个天命哈啊、要我把所有的这边的部落跟小国的变成同意的啊，然后你会变成他们的国王的哈、啊，所以哈，天母娘娘，有送我下去给你这些礼物，啊，那个时候熊就看上去了，一听的声音从上面下来嘛，他就看上去，结果、啊、他就看到雾啊，全部都散了啊，就很亮出来了，路得很清楚，然后他看到。一位女神啊，在天空哈、啊，穿一套衣服，有九种颜色的衣服，哇，大概九天玄女下来，九个颜色，然后站在她前面的啊，她下来站在她前面，她就说：“我就是九天玄女，对了。”他说他从那九天下来的哈，哇，很伟大哦啊啊啊！还有这里就是
天母娘娘的那个礼物送给你了，然后他就给熊一个碗呐、啊，在里面有一块珠宝，他就说这个珠宝哈、啊，他那个尖的头哈、啊、都是往南那边指的，懂了没有 ？Point to the south， yeah， 啊，往南那边指，嗯，然后你哈、啊，即使有雾哈、啊，你还可以跟着这个阵哈、啊，啊，这个珠宝的阵哈、啊，就跟着他走，一定找着路出来的啊！哇哦！然后他还给他两本书，一本书《几颗开悟之药》另外一本就是《Supreme Master Kitchen》是素食的哈，无上是素食的制药。OK。他送给他两本书，他说第一本呢、啊，会让你能够限料你的敌人的那个动作啊，限料了就知道他往哪里走，明天做什么，后天做什么啊，今天做哪里，明天跑哪里，这样他都知道的啊。啊，第二的本书哈、啊，也可以教你哈、啊，怎么办法能够啊打败那个室友。哦，太好了，嗯，终于他还给他很多好几种那个大概无数的那些东西啊哈，给他可以有那种神通哈啊神通的东西，嗯，还有包括一个棋呀 啊棋子，跟我们有好几个新那个棋呀、啊、，OK 啊棋子啊，还有一个。啊，老鹰的那个毛，很长的毛，一个老鹰的毛，还有两个神通的那个剑。中国人有很多，啊，很有趣的故事，嘿，有修行、有道德的故事，所以我很喜欢看，嗯，啊，然后熊啊，他回来就读那些书了哈，嗯，还有那个兵法的书哈，然后。他在那边跟西游再挑战了、啊 okay、然后这他们的那个巫术又再放那个雾下来了啊，没什么，都是那个而已，好无聊啊。不过这次啊，我们那个皇帝已经有那个南针珠宝了嘛，罗盘啊，大概那个时候就像现在罗盘一样，所以他们不大发了啊，他们没关系，都就不会被混淆，就不会被迷路了。然后他因为用这个罗盘嘛，他也可以直接跑到那个敌人那个大帐篷那个地方，把那个强盗的首领把他抓了。啊，当然，那个首领被抓了，那些部下都会删掉了，没有人领导了，突然间这样，没有人教他们怎么做，行了，全部散，不用流血啊，不用杀人，不用任何的那个凶恶的方面，就赢了啊，就大家好喜欢他，嗯，更喜欢了啊。他赢那个西游了以后，部落的首领啊，小国的王啊，全部都称他，然后请他当王了，请他大门的王了，就是了，有大王了。嗯，以前他是其中一个而已，现在他们请他变成他们所有的唯一的了王，皇帝，他就变成皇帝了啊，皇帝的王，皇帝。不是王帝，王帝就是皇帝，就是因为他们住在黄河旁边，所以叫他皇帝。okay. 如果在红河旁边，我一定叫皇帝。红比黄好，还是黄比较好？黄比较好啊，黄色比较好哈、啊。哎，你们为什么那么挑剔啊？我如果有人请我当王，连黑黄我也 OK 的。当王就好了，何必黑的黄也才要呢 ？OK， 啊，不要了，当王很累哈，
当师傅已经累死了，当王更累。当王要不要？当然要当王。No 哈，很累。那个，成为皇帝了以后，那个熊皇帝哈就很辛苦了，很努力治国啊，还有很努力在外交的方面，把所有的部落集合好啊，和平，还有大家给那个众生给他们的那个生灵啊，很快乐的啊，很那个足够了，和平，够饭吃那些。和平还有温饱了 ，OK， 他是很好的一个皇帝。有一次夏天，他在拥有他的那个王国的时候，他到处去走看人情嘛，他就看到他们的那个王国啊，所有的地啊，都耕种的很整齐哈，然后人民都很温饱的啊，很。他们都很舒服就对了，很快乐哈，很幼乐哈，没有任何的人抱怨，没有人饿的哈，没有人没饭吃，没有人病没照顾那种啊，人民都很快乐的活下去，政府太好了嘛啊，皇帝是好的一个国王嘛啊，所以他带来和平哈啊，温饱给民众。啊，非常感动！我看这样，我好喜欢，你呀，可以哭出来的那种感觉。不过不哭，我哭就看不出来，怎么？我等下回去就自己一个人哭了。他就看他们人民和平哈，快温饱，还有很满足，他就自己跟自己讲，啊。现在哈，我想很快我会有时间可以修行那个道路了哈，修行道。有一位僧人呢，他叫广成子，他住在一个熊洞山，有没有一个叫这个山？大概改名了吧哈，有一对山就对了，然后那对山又有一个山洞。大概在苗栗那边哈，那边有很多山洞，就其中一个是我的。所以呢，熊洞山有一位修行那个隐修的僧人啊，他偷听到那个皇帝的那个心愿了，也不是偷听了，他就当然都听耳通都听到嘛哈，他诚心感动到他嘛哈，然后他就听到了。然后他就不晓得怎么变成让他知道他在那里这样子哈，有想办法嘛，是不是可以有很多场合让他知道他的名字住那里，就皇帝哈决定到那边去跟他拜师了啊，请问了啊，跟他问道啊，问道广成子又是子了，那个时候已经有子了，我认为孔子的时候才开始有 ，OK， 广成子，皇帝到那边看到广成子，他就拜下去了啊，当皇帝哦，所有的国都服他，他还拜师拜下去，拜在地下去，来请他教他那个道啦啊，教他修行的方法。广成子跟他回答说：“你哈。”当王了以后，云上面还没有集合，雨已经下来了，意思说，风调雨顺就对了，哇，太好了，他讲得很漂亮，雨还没有集合，雨已经下来，那个北风还没有开始吹动了，那个树叶已经掉了。一说大家都配合嘛，不用吹那么厉害，连那个树叶啊也会听从那个自然的哈。平常啊风很大很大，因为有时候那个叶子啊那执着那棵树不想掉下来嘛。对对，秋天已经到半路了哈，快没有秋天它还不掉啊。那有时候看到好几片叶子还
抓在那个出去不放啊，啊，全部都掉了，他一两个还抓在那边不放，然后那个所以有时候暴风暴雨啊，因为风不调雨不顺啊，他意思说在皇帝治民的时候啊，风调雨顺，自然都会配合大家的啊，人跟天呐、啊、跟地呀、啊、都合一的就对了，很。和平降上主，哇，好漂亮啊！他讲这好漂亮，好美啊！哪有这个人修行又讲话跟世人一样哈、哦？讲话都很漂亮漂亮，像写书一样。还有那个太阳光跟月亮光，所有地方都叫的平衡就对，普照大地就对了，意思说哈。他说太阳也普照大地，月亮也普照大地，从那个很绿的那个山林啊，到沙漠里面全部都有照得到，哇，这样好美啊，就他讲的好美，我翻译不美，对不起哈。啊，听已经啊，可以多想象一点就刚好哎。这个就是我所有可以告诉你而已，他这样讲，他意思说他来跟他问道嘛，他说我只能告诉你有关道，就是这样，我可能告诉你而已，意思说已经很好了，不用再问了嘛，风调雨顺，大家平安快乐，就表示说这位皇帝有修得好了啦，根本也不用再问多，意思是这样子啊，当王能够这样子已经很好了，是不是啊？就表示说他有修身，是不是啊？他才能够齐家，然后现在他有治国，现在他也平天下了啊！太好了，你们都知道了。一个人既然能平天下这个样子啊，表示说他有治国的好。啊，他有齐家的很明理，然后他当然是有修身的很 correct 就对了啊，很正确就对了啊，太好了，哇，太好了，唉，我喜欢这样心想一下，有这种国王哈，我们好久梦的哈，好久做梦的啊，嗯，太好了，哎呀。这样子是天堂在世了啊！难怪我们中国的历史哈、啊、都赞叹这些皇帝哈、啊、神农哈、啊、啊尧啊舜哈、啊，他们真的有修行人才能这样啊啊！你看他风度就这样知道了啊，鼎鼎当一位那个锁国的皇帝哈、啊，哎那边马上就拜下去了，嗯、啊，头在地下，在他的脚上拜下去。连他已经知道国家安乐了哈，但是有不照慢呢，有不觉得是哇弄的呢，哦是好的皇帝呢，啊看看国家和平呢，哎呀没有人来感激我呢，啊没有照慢呢，啊没有认为自己有那个能力本领可以把国家当成太平这样子，他没有想到，他只想到说：“哦，现在有空可以去修行，可以去苗栗打禅了。”好，好好的一个人，好好的一位国王，嘿，就是这样子了。真的，修行的人兼备第一啊。如果兼备为什么第一呢？他不是因为一个美德而已，就是如果我们能有兼备心，表示说。我们什么都没了，没我执了，没执着什么地方让我们可以照慢说那个是我的，这个是我，这是我功劳，这个是我做出来的。他那么谦卑，表示说他空了，大概有修行过了，懂不懂啊？跑到这位那个道家那个圣人的时候，他已经成了嘛，成道了啊。就是他因为他不知道他成了，当然有注一些大概认为他是。尽量做好人这样子，不过他不知道，因为修行人没我执，哪知道我什么什么啊？偶尔露出来，就是因为很多人看到才知道啊，不然他本人也不会觉得怎么样。只是才到拜师，那个师父已经印证他了
说你 OK 了，太好了，漂亮漂亮，哇，感动得很。皇帝就回去他的皇宫那边，整天整晚想到那位圣人的说的话，他就懂了，他说如果万物重复这个自然的法律循环这样子跟那个道一样同一体的话，那当然就世界会变成 永久宁静就对了，意思说永久不会毁灭世界会长生的太好了 OK， 他有懂了一些了，他意思说如果你顺着道，你顺着这个道走，自然也顺得到，大家都顺得到的话就不会有毁灭就对了长生好。然后他还说跟他自己说了不过呢在那个19年呢事后人民了以后，我觉得现在老了还有比较身体比较脆弱了所以也许我有做一些不对的事情，他认为他自己做一些不对的地方，所以他才现在才这么觉得老跟身体不很壮。3个月以后他就再回去那个熊洞上了找那个广成子那个僧人看到皇帝回来，他就说你为什么再回来呢？皇帝就说please 请你教我怎么能够修行，让我随时跟四季循环一样重新跟四季一样重新的一次重新的一说不老就对了，不会那么老那么弱就对了，他应该吃维他命就好了多吃点蔬菜补药中国有多的很补药黄成柱就跟他说道就是不能抓住的没有形状的，你不能听得到他，你也不能看得到他。他意思说用这个凡夫的耳朵跟凡夫的眼睛当然看不到道但是听不到道了他就说不过呢如果你的精神集中的话知道不知道怎么集中精神啊哇你们是专业了我真佩服佩服坐在那边也可以睡迷师傅好厉害，我是睡要床啊什么温柔的这电脑才能睡，坐在那个什么石头那个石头路这个样子正正扎扎样还可以睡得很厉害，我怎么知道你们睡呢？有打呼吗？开玩笑啦，有时候睡有时候也打坐了有时候打呼有时候打坐轮班总比整个晚上打呼好哇坐那么辛苦睡得很甜很甜大概你们心经一白了一说很心情很舒服快乐无忧无虑了无罪了大概道德很高就对了对呀，我们如果心情的很干净就睡得很好无忧无虑嘛没什么罪恶感就睡得很好。他说如果你精神会专心的话，这个道会从你里面陷入出来，
他说你应该自己的心变成空的，然后你的精神要安顿的，要安静就对了，心空神静。 神经<笑><笑>就是这样的讲，我就翻译而已啊。他一说心空神经就OK了，心要空，神要静啊，OK。<笑>你心空的时候，神要静的时候，他你这个道。 啊，会显露出来，显露出来，嗯，不要对身体，意思说神啊，不要对那个气跟神太操劳就对了，嗯，不用太浪费在那个色情那个方面，还保养多一点身气神啊。 你就会长生了，会活久一点了。他没有说永久了，他没有说不老了，他就说会留久一点，对不对？会活久一点，多久都没讲，大概不会很久，因为我们现在也没看到他。他走了，就这样。<笑> 没关系嘛，老了就走了。那个时候没有牙医嘛，如果老一点又不好看了，爱走就好了，呵呵没牙齿啊，那不能吃东西。皇帝回宫的以后，他就盖了一个草木屋就对了，不是一个山洞跟苗栗一样那个哈，然后对那个国家大事哈比较。 离远一点，这样子，离开一点，嗯，然后到那边，尽量天天打坐哈，用功听他的师傅的指示，OK。 既然这样子，三个月他闭关，三个月闭关了以后，又没有办法重生。 没有办法给自己变成更年轻的意思哈，意思说身体没办法再调养更好那种啊，那没办法脱胎换骨哈，OK， 意思这样子大概讲，他没办法那个脱胎换骨，没办法啊把自己变成更年轻的更好的，而且呢又变更老更脆弱的，不晓得修什么了。<笑> 连皇帝也这样子，你们别怪自己啊！<笑>这样听这个样子会觉得很舒服哈、啊。现在有借口可以打呼大声一点，<笑>然后他就把他这个财商叫过来，礼物叫过来啊，然后他比较心情比较不好了哈、啊，就跟他说：“我对这个圣人的教理哈、啊、很服从，就对了。” 我跟着他的照理修行哈，很辛苦了，很精进修行，怎么我的身体那个健康没有进步啊，而且又变成更脆弱这样子，然后他的宰相就说：“陛下，您呢就是强迫。” 事情的啊，没有跟着自然的啊那个法律啊，没有跟着啊对你好的那个方法做，你强迫自己太过度了。你是一位国王，嗯，如果你不再什么证明的话。 那个是不自然的啦，意思说他把那个国家大事都丢了，他当国王然后就不治国啊，不看奏章，那个是不自然啊。才像这样这么说，皇帝啊，恍然大悟了。
觉得哇，他弄错了，弄错了，嗯，他就跟礼物说啊，你讲的丢了啦，讲对，讲对，嗯，啊，以前呢，我是在治国的大事，太努力，太卖命了哈，太忙碌了，然后忘记修身了啊。啊，现在我对那个修身的那个方法也是太忙碌了，太集中了，然后忘记啊我的本分，嗯、啊，国王的本分，那、啊、两个都极端嘛，啊，都不大。啊，懂了，懂了，懂了。啊，我告诉你们，不能去跟师傅出家，一天到晚念啊念经。对了，好心修啊。当然，我们来看师傅，我有空去闭关也好，不可能这样丢时间哈。我们那个天命怎么样，我们就跟着这样做是最好的。因为如果强迫自己离开这个成见那个责任哈，心里不好，等一下会不晓得，心里又不舒服，又不病这边也病那边，奇怪的就是这样啊。所以有时候我们认为哈，全部丢开，全部放下啊，去修行。那、啊、跑山洞那边躲起来一个人呢、啊，带一个酵米啊，就麻烦了、啊。几包这样子活几个月、几年多好啊，没那么啦，啊，幻想而已。OK， 我们圣主来要做什么就要做什么。嗯，比方说我很喜欢大家都留在这里，整天整晚跟师傅黏在一起打坐也很舒服啊。我们也没要求什么哈。啊，连那个房子也不要啊！你们当然很厉害啊，坐这边睡觉就行了。我也看不到床了，没空看了。啊，最少也有。不过你们就很容易嘛，啊，坐这样的整天整晚了，吃一个饭而已，只有回来再坐睡觉了。所以啊，如果你们留这边，我也很舒服啊，啊，你们好好养嘛，啊。然后大家合起来也不多少钱一起。也不用是跟现在那么奢侈了哈。如果我们留久一点，大家简单啊，也很好。不过我们要回去工作，只是这样子哈。偶尔来看师傅是可以，我不能抓你们在这边，你们也不能抓师傅不放啊。我们有事情做嘛，哎，我们现在已经知道路了啊。有一些人在外面迷路啊，我们要尽量指导他啊。他听不听是他的事，我们知道还是要讲啊，说我知道这条路会到南方去了，我知道这条路会到北京去了啊，你跟着我就我已经去过了啊，可以不会迷路的。他不听当然没办法啊，有一些人听也是很好，救他一命是吗？哎，如果我们住这边当然很舒服，不过嗯不算生人嘛啊，太自私了是不是？我们选那个好的路，不管实华的人就不好了啊。像如果师傅没出去弘法的话，你们现在也不在这里啊啊！我躲在喜马拉雅山那个人多好哈、啊！哎呀，比方说这样，上帝放我们哪里，就是那边就是我们的负责任的地方就对了啊。我们那边当皇帝的一方就对了啊，一方皇帝嘛啊，嗯。好，他现在恍然大悟了。OK， 太好了。嗯，所以现在从这个时候，皇帝他把他生活弄平静啊，一边工作负责任，但国王责任，一边修身啊。九年以后，嗯，他就这样平静的哈、啊，工作然后打坐，工作修行，工作修行，这样跟你们现在一样啊，一边。工作，然后有空晚上打坐这样。哇哦，九年以后，他已经练到那个长生不老的仙丹了啊！什么意思？成佛了，懂了，啊，成道了，讲那个大开悟了哈、啊，全部开悟了，意思说到某些程度就对，最少这样的了脱生死轮回就对了啊。哇、wow ！不过以前啊，你知道了哈，我们不能说我们开悟，我们是圣人什么的，就还要说
我练到仙丹了，长生不老仙丹啊，讲过了嘛哈，昨天有讲过哈，OK，懂了哈，仙丹就这样嘛，嗯，好了，你们练到了没？练了一半哈，有一些练一半哈，有一些练三分之一哈，有一些练呢，一点点啊，啊，没关系，继续练，OK。 练到仙丹以后就OK了啊，然后要上就上，要下就下了，嗯，现在我们在下面，要上比较难，我们上面的要下来很简单，不要怕，丢开那个世界快乐什么，不一定可以再来，要的话要走就走，要去就去，也比较快，嗯，连也不用圣主来挖挖着那种了哈，就是要这下来几天几个礼拜都可以啊，然后回去再下来，跟我们去大市场买菜一样。 然后他就要去玩有他的王国，意思，嗯，又看他，那个国家又更富有，更太平，嗯，他就觉得他自己的工作已经完成了，他责任了，他的天命啊，任务啊完成，所以他在那边找一个继承人啊，啊，然后。 有一个今天，意思说天很漂亮啊，他就吃那个长生不老的那个蛋啊，仙丹啊，然后就回天国了。人家讲就这样，吃一个仙丹然后回天国，哈哈，哪有我们不用吃也可以走嘛哈。OK， 意思说这样子，那个他时间到了哈，他就会走了啊。 太好了，嗯，皇帝哈，他又不是说一位修行好而已，他也可以同意所有的小国家一起哈，然后他是第一个发明的中国的字的，嗯，大家都这样认为的，因为他还没出来以前，中国没有历史，他说这样从他以后才有中国的历史，我们才知道的故事。 也许以前哈，还有别的好的国王或是好部落的那个长者，我们还不知道，因为那个时候还没有写字的，他是发明这个中国的字，以后我们才能多写东西起来哈，所以大家那个时候真的很喜欢他，他只是很明俊嘛，太好了， 已经完了 谢谢收看，<笑>谢谢偷听，<笑>好故事哈，哦，这种故事哈，这种故事让我们觉得好有鼓励心哈，啊，要多修行，要多负世界的责任啊，其实这样，太好了 ，OK， 谢谢大家啊。 我们回去的还可以拿这些回去带大家哈，带给大家。OK， 我现在去看别的部落了。好，谢谢师傅，谢谢师傅，感恩师傅，感恩师傅，这样子，他们拿一点把他们会了。感恩师傅，感恩师傅。 不客气，不客气，不客气，还来啊？跟我再来 ，OK。 So good. Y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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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ow.
Good story, no? Good story. Yeah. See you in a minute. No problem. I have to worry about everything. I told you summer, winter, how about when it rains? What else you want me to worry about? Tell me. Oh, dear God. I didn't know me and master can be so difficult. To worry about all kind of weather. And I helped the Vietnamese disaster before they came. I sent some of the residents, yeah? Some, and I say do it quietly. And they did it, and they have been successful, you know? And nobody do anything. And then they distribute everything, and then they're gone.
It depends on situation and you do it with the local government, you know? You have respect for them, you tell them what you're doing. It would be better that way, yeah? Yeah, this is for you. Jing Ho Chao. Wow. 这样不用说我没请你喝茶，没关系，我这个特别很多，很便宜，他买了一打多少，挺快的。哎呀，世界比较乱一点哈，没关系，慢慢来了。我是很希望大家改变那个快一点的，不然的话，有时候太慢也没有用啊，太慢都。 做破坏了，然后改也能起，不然怎么没关系了哈，啊，生死有命吧，是这是哈，没什么哈，我们死也蛮高兴的啊，就可怜他们而已哈。就是有一个问题好可怜的，他们明明知道这个是不好的，他说，吃是好啊，为什么你不吃？哎呀。 真的好饿，又不很赶，不懂啊，不懂怎么吃啊？认为吃菜而已，当然吃了不满足了。不过现在确实有一个问题，就是宣传和那个市场的那个做法还跟不上，知道怎么吃，不错。就是没有现成的东西嘛。整个世界要改才行。 对，变成一个像风潮才可以，不然呢讲这样也没有。不过我们尽量嘛，然后等一下也许变成风潮。对，先。OK， goodbye。OK， 那你们打的OK，又卖的OK， no more talking。 Muốn nghe sư phụ nói tiếng Việt mà sư phụ toàn nói tiếng Anh với tiếng Tàu không ạ? Thì mấy người Tàu nói thì vì cô nói gì đâu mà vì cô nói. Vì cô nói tiếng Anh luôn. Thôi cứ ngồi thiền đi, có gì đâu mà hỏi hoài. Hỏi tu hành hay hỏi. Trời đất ơi, nó mà cũng hỏi tôi nữa. Đã nói bao nhiêu lần rồi, nhiều chuyện nó đã biết rồi, thấy không? Chuyện này đã biết rồi, cứ hỏi hoài. Sư phụ nói bao nhiêu lần rồi, phải không? Dạ. Có người nào không biết không, giơ tay lên coi. Giơ tay là có ai dám giơ tay? Giơ tay kêu, lấy cái tay quẹo xuống. Okay. Người nào giơ tay lên đó, người hàng xóm bảo lấy cái tay kéo xuống. Nói bao nhiêu lần. Mấy năm rồi hả? Mấy năm rồi cũng nói ở Paris Center. Sư phụ đã nói rồi. Hỏi tao hoài. Muốn ăn gì ăn nữa sao phải hỏi tôi. Hỏi sư phụ nó tốt mai mốt bệnh đồ thừa tôi. Sư phụ nó không tốt mà. Trời tôi muốn ăn đồ bộ mà cản tôi. Mất mơ muốn ăn gì ăn mất mới thì tôi hỏi. Miễn đừng ăn thịt thôi, muốn ăn gì ăn, không? Nhiều khi bà già cộm rồi, hết răng rồi, rồi nhai, nhai mứa mè không được. Còn răng mới được. Ăn mứa mè, đồ lứt đó. Cái gạo nó cứng, nó phải có răng mới nhai được. Không có răng đâu, đừng hỏi tôi nhau. Việt Nam mình có mấy câu vui đó. Bà già đã 74 hả? Ngồi trong cửa sổ viết thư kén chồng. Sáng còn ra chợ cầu bông bói cho một quẻ có chồng lợi chăng. Ông thầy gieo quẻ đoán rằng lợi thì có lợi nhưng răng hết rồi. Có biết bài đó không? Dạ biết. Biết hả? Dạ. Người kia biết, người kia không biết. Đó là hồi năm 1996 sư phụ. Hả? Dạ, hồi năm 1996. Là cái gì? Dạ cái băng đó hình à, có nói hả?
Dạ. Tôi nói răng lợi rồi đó hả? Răng lợi đó là má của anh Ngọc á. Lúc mà đeo hình của sư phụ đó, rồi có mấy cái thể nghiệm đó. Thành ra bà mới lên bà nói chuyện, rồi sư phụ mới kể tiếp mấy cái câu thơ đó. Dạ. Yeah, how many lovely people in the world? So many lovely people. Bà già dễ thương ha. Yeah. Sometimes I love all the people. I like to bring them all everywhere here. You know, like every day we can talk nonsense together. Eat and sit under the sky and talk nonsense. Yeah, and if tired, go sleep. Nói mệt nghỉ rồi. Ngồi mệt nghỉ. And then go meditate. <笑>都少都没关系嘛，回去混一下就好了哈。混大包嘛哈，回去还有一包，他们放外面是不是啊？有啊，都准备好。OK，哦，你们真的是，真的工作长啊。 来了就变要有了，带回去还要有。多看几眼哈，爱不用语言哈，听说了。有些人说来看师傅不用吃饭了，那不晓为什么他们要买菜那么多。 每天买菜很多，我自己也有付钱哈，不吃你们的，别误会哈，大家来都付的啊。这我们是独立嘛啊，照顾自己嘛哈，我不能照顾自己，怎么照顾别人嘛哈？ 不过没关系，不能照顾就不照顾了，OK哈，没有就没有了，没问题。OK， 大家好，谢谢你们这几年辛苦哈，我们一起辛苦了。<笑> 真的啊，是啊，是啊，是是是，嗯，如果有人不快乐，就是他神经了啊。<笑>修行那么久，如果不快乐就神经，嗯、啊，是啊，嗯，然后哪一个人称自称他是成佛，就更神经了。<笑>有一些哈、啊，有一些。 太那个，太贪成佛了，来不及了，都在那边急嘛啊！想象力丰富，嗯、<笑>你们家乡有没有几尊佛了？<笑>啊，绝对没有哈。OK， 啊？算算你们有那个有福报。<笑>
家乡没佛。那个另外一对哈，都是说哦，我家有好几个，那边有几个，那边有几个。多少人今天要走？哦，明天的意思，现在十点，明天要走啊？我们刚过来，刚过来不会走啊，明天走哈啊，台湾哈，台湾大陆都有啊，哇，多久时间呢、啊？明天十二点，明天十二点，十二个小时哈、啊。走一天，我问多少时间？飞机十五个小时，十五个小时，十三个小时的飞机。啊，不错不错，以前玄奘啊，玄奘哈、啊，他走十八年，哇、哦，现在我们走十八个小时就到了，好厉害，啊。好厉害哈，越来越进步。可惜这个世界已经进步这样子，如果丢掉可惜哈。如果走路的时候丢掉还没关系，现在已经腾云驾雾了，哎呦丢掉可惜哈，已经开始舒服了吗？啊。好，那我们要保护这个地球好了哈。想办法哈。谁能做什么就做什么 ,OK? 不然没地球了。没地球就没家啊。感谢师父的恩典。我们能保护就好了嘛 ,OK? 意思是我们要保护了。意思说大家努力用功嘛 ，OK？ 好，一边修行一边传播那个消息哈，给别人知道，然后大家一起保护世界。好像现在好多哈，太慢了。不过有人是输呢，有一些人认识师父快20年了，现在才开始是输，还好哈，总比没有好。你们多努力的话一定会更多的了，以前没有那么多是不是，那现在剩下来很多小孩了，表示说有效吗哈，有效哈。哪一个是新的举手看看，新的 baby 哦 OK 四个而已啊，上次比较哦五个，上次比较多，你们是说老同学啊，多老了十四年了，有些啊，十几年哦 ，OK， 哇哦，信心高强哈，为什么相信这么久呢？想见师父啊，只是想想念师父哈。不认识也想念了、啊。不是一般的想，就是我们无法英雄自己的来对师父的思念。OK OK， 知道大家都想念嘛哈。有一些是跟着师父十几年，不过第一次看到嘛，特别是说。哎，五次了，哦，好厉害！怎么急的进去哪里都去？我一直说不认识嘛，一说不碰面了，这样也好，还会想念啊。从第一次看到就想了。对，好渴望。有一些没看到也想哎，像他。16年才看到哈，哇，好苦哈、啊！到泰国，大部分人都去，就是可能是我是不能去了，就是我这次争取来的了。
大部分能去，他去不了。 OK。 从哪里的？ 杭州我有去过呢，去那个是逛逛而已，那个时候还不很出名，可以到处跑，现在跑了就。 不晓得能不能了。我就是师傅送的样书看到的那个，他们在西湖边分的样书，他们给我的，已经样书看到了，我就写信到，就要印信了哈，样书就够了哈，哇，这算你好开悟哦。<笑>是啊，怎么能够哈？我到处求师傅，求那个气功啊。 到佛教里拜了，也有将近十来年了。后来看到师父的书，拜。之前拜佛几年了？嗯，看到师父的样书以后，我就找到了真经，我说以前都是黄铜，现在找到真经了。<笑><笑>你怎么知道呢？<笑>我就是说我自己，我觉得。 跟师父原来生的，因为我开的师父的书，我就随便什么都不要了，全部走了。嗯，啊，只有一本书他就懂了，好厉害哦，佩服。而且后来他们离开的人很多，那对我说，其他什么，克勒斯那、奎斯那什么，我说师父十五年就有那个十五十五期里面那个，啥是十五期里面早期的。 就是那个奎斯纳的那个甘露发源里面有的，我说师傅早就开始了，我说师傅就是奎斯纳，我不知道对不对的。他这样不知道理解对不对？谁说？谁说师傅是奎斯纳？不是我自己说，我说师傅就是五千年奎斯纳，我现在师傅是什么五千年？杂志上第十五期的杂志上登了。哦，说师傅是奎斯纳。 他说有奎斯纳的甘露，在那边讲介绍的奎斯纳。博家梵格的那个甘露梵语就有了。我说师傅了解还是你们了解？我就给他们这么回答了。嗯，不管了。师傅，我今天太满足了。好。师傅，你知道我的渴望十六年的那个苦心，所以今天给我这次机会，师傅谢谢师傅。嗯，师傅我太爱你了。OK， thank you， 谢谢。 对不起你了，让你等那么久。<笑>我9月份来过一次，今天第二次了。第二次哈，嗯。到这里。9月份又来，太好了。9月份就没见到，没有见到师傅。没见到啊？哎。怎么会？但是师傅唯一我们了，我们一下山。 彩虹，我俩给一个照片照了彩虹。彩虹，就是彩虹，真的师傅就是在回答我们，我们也很满足，玩得很开心。OK。我说我旅游不喜欢的，我不去玩的。我说，后来看到彩虹之后，我玩得太开心了。他。上海那是师姐，他说，哎呀，你说不喜欢玩，你玩得这么开心，看到师傅彩虹之后。看到彩虹了。啊，这好像师傅回答他。 哎，真的好像就是这样回答一样的，就马上就写给我们看，师傅回应我们了。大家，而且二十四个同学看到，其他这个只是旅游观光的人一个都没看到。那个二十四到今天这次没有，这次来七个可能是。然后以后还要来，他们还要来，因为这次可以来的了，可以来哈。嗯嗯嗯。哦，多少人？9月来呢？24个，我们一起。OK。
24个在那个门口，在大门口那个开车进来的大门口等了，等在那里开门。 哎，就是不是关于师姐接了几个人，说师傅不在。进来，我们姐很听话的，马上回去了。但是呢，心里呢真的依依不舍的。他们说了，已经说断了，没有人了。他说 OK 啊，没有人来，结果你们来啊，我不知道呢。他一直说那个时候可以断的，已经讲过了，所以谁就不会来。不是，我们是这样的情况，我们知道那个呢，就是说大家呢都是很。 拼命的在办这个手术，办了一半不好来了，但是呢那个签证很难，就算签出来了呢，我们就来，如果不来的话，下次这次就来不了。我懂，对不起了。哎，我对不起，我们不是，我们是这样一点都不那个做师傅的那个功课，我们认为，我们很满足了，我们来两次只要接到师傅就好了。能，那个下面有没有你去拿一些？ 糖果给师傅，额外的，一把。那个旅行社都说，像你们这种老太婆，真的有人不知道，叫医院是疯掉了，三个月不到来两次这样。老太婆，旅行社的人说他们都疯掉了。疯掉了，为什么？开心吗？三个月来两次。好。 因为一包什么没有一包，哎，没有哈 ，OK， 好，这个 OK， 咱们，啊，来第二个，哎，来，糖果放这里 ，OK， 那包好一点的，哦，放糖果比较好哈，糖果比较好放。 OK， 这个给那二十四个人的 OK， 上次来没碰到的，一起分享哈。<笑>我带回来两张照片，我想有机会给师傅看，真的回应我们呢。OK。 彩虹呢？叫到彩虹要证明了 ，OK 好，<笑>漂亮。哎呀，这边难得了，拿到彩虹了 ，OK。 好，那当纪念了，留着当纪念。我以为家里有。不一样啊。 带回家就可以说师傅看过了。<笑>我知道了，嗯，从那边来是比较困难嘛，嗯。我们这次来也是很受了很大的那个。谁都有困难了，不是你们而已，<笑>大家都很困难才能来嘛，哈。 是很坚持才能来。我说，我了解了啊，嗯，我就很了解。谢谢师傅。所以啊，就是来看你们的，因为我知道你们很渴望嘛，哎，如果不是这样子，我在家了。那我今天太满足了。太满足了。 我唱唱的不好了，但是我这心意啊，我们杭州那边是豫剧，豫杭州豫剧，个性哈，嗯，movie star 哈，今生此时是从古到今，天上人间。 是地间诚心满意的事。
下开，这是心机，受骗了子弟，把家鸡蛋，总算是年年月月，三三盼盼的是多大断续，今日面前是真勇，十五载期盼尽是缘，往事相思一笔勾，今后未必赴也美，从今后啊，听众恩师教导，请大众珍重师父的好徒儿，开启智慧，写信提升灵性广播师，从今而师徒的恩情反骨强尘，世道断水分拨开，这真是你我水宽总有毒啊，世道恩情永不变啊。哭了呢，有人哭了呢，算你成功啊！师傅，我今天那个嗓子哭哑了，本来我唱的可能比较那个，我唱够了够了，有人哭有人笑，算蛮成功。走，我要先唱点。更多人哭了，太多人哭了，等一下就变哭海这里了，上阵就行了。你那个职业是由那个当来了啦，啊，有人哭，有人笑，有人拍手了，有吗？没有唱，已经拍手了。OK， 大家多打坐哈。现在我们念圣号一下，然后打坐。OK。来。我们请你拿这个尝尝，随便吃，没关系，随便吃，喜欢吃什么就吃什么啊。那个，谢谢师傅，借一下这样，上个，这个蛮不错，他们做的，今天不是师傅做，上次就是师傅做给你们。就是没有空啊，那是好，那做的好，真的好。我在电视啊，随便吃哈。我在电视里面看师傅做东西吃，我好想啊，今天真的是了。来来来，你这漂亮的衣服哈。我们来看师傅买的。那师傅，漂亮点。轮子服就漂亮点。这小房子就能清。这样子一对就可以哈，也是随便了，要吃什么就吃啊，这样子好玩嘛，好不好？柚子啊，吃的会柚，有柚子，又乐又乐，哎，
要乐快乐。我们穿师傅的衣服，吃师傅的东西。啊，来呀、啊，来、啊。嗯，来，过来。我们本来就是吃的师傅的，都是师傅的，本来就是上帝上帝吃的，吃师傅的，全师傅的，一样师傅的。嗯，好，好啊，好玩嘛哈。对，看，没什么了不起，就是好玩就对了哈，好玩。有的好。那个要借一下。嗯我们到了天堂了，是不是要做了？嗯，这是天堂。哎，呦，不容易嘞。哎呦，大家一起过来！要有八十几岁的，不能走哈，不能走，八十几岁，太老了，来这边太辛苦，还不舒服，对呀，不舒服。你看，坐不久。师傅，我做梦都没想到今天和师傅在一起吃东西呢。怎么不能呢？师傅的，第一次看到，哎呀，我吃的牙齿想看的。喜欢你们中国人、啊，真是想，相当人真的不敢想，真不敢想，不要想，不要想就有，不要想，想有时候没有，想有时候没有，真是没有，不想还有，迟到我们没想到，没想到托了师傅的福。经常被人被您感动的哭了，是你放的吧，放的吧。但是我们没什么感动你啊，真的时间。我们的空手来的，空手来就好，因为我家里很小，没地方放。来太多就没地方放。来，他就黏在一起的，跟我们一样。哎呀，比喻太好了，爱黏的，中国要黏嘛啊！来来，谢谢，哎，坐一下。太好了啊！你们吃，继续吃，随便啊，小事情嘛。这个是年轻的，懂不懂？便宜的，他吃过了，他天天被这个喂了，所以今天不轮到你啊。今天是别人的。好吃，嗯，好像我们真是我们年轻。啊呀，好吃好吃，好吃好吃，好吃。爸，师傅这里这素食做的这么好吃，真的，在家里没有啊？你在家里吃的，我们没有这好啦，这那么你们简单嘛，生活简单。就是那炒的菜啦，没别的。对，我也是这样，我在家里也是这样。住的多好啊！喂，这个是，那个来这边才这样子。这个你自己吃吧，不要紧。有了有了，吃了吃过。照理说应该是我们招待师傅啦。应该我们招待师傅。现在欢迎。没关系，没关系，都一样，同一批。肯定来的。谁招待谁都一样。这是母亲的，母亲关爱。师傅什么都不要我们的。我们到你这里什么都得到了。真的是。我可以照顾自己吗？长大了，长大了。我们也不晓得究竟是做了什么好事，能够找到你那么做师傅。我要做那个的弟子，那真的是感到好荣幸，荣幸。那不好有时间。没什么，这个都可以，行了。真的是难得找的高师傅。现在看到了，师傅要高兴，看到了。那个用那个手抓就好了，因为我去拿那些来抓吧，给你担心的那个东西了，小哦六个，哎谢谢哎，然后另外就没有了，就是这些了，还是 OK， 用这个来抓，能够抓那些小小的，懂了哈。还有，我就很遗憾，就是我地方太小，我们人这种才能够抓这个，懂吗？啊，那个我们说吃的，我就敬你一眼，我都这个我都了不了不起，快乐啊！赶快吃，赶快吃，来，别客气啊。到你这里了，我们不用这个擦，我是用的时候这样子哈。谢谢了，给他，谢谢师傅，来，太好了，那个哎，超帮母亲，真周到啊，谢谢，想的真周到哎。
哭了，这一点哭就不见了呢，啊，消化掉了怎么办？饮食该约束，无法赞同师傅发明的。我们就是修行，谢谢妈妈。就是修行的时候，逐步的修行，是这个师傅举。光我们也是个预言，你看有什么预言能够赞同师傅？这是一人一块，也许够。那个是汤圆呢。嗯，这个吃三好吃，好吃，什么都好吃哈。这个人，贵州，你好冷。那次我看那个什么乾隆下江南哈，他到江南吃那个什么，那个莲藕做的藕粉呐，他好喜欢吃。可是他们还要吃了一碗，他还要吃一碗，没有了。我当时心里好难过了，给的太严了，哎呦！我豆子就包着的，你看，太好吃了，还也说不完，真是过了，吃这两个吃一点。我们这边也是，比较遗憾就地方小啊，这边很贵，不能买大的。你不爱吃啊？即使要买大也没有，没有了。够了，那够了。OK， 我们能见你一眼，我们够三天的吃的了。没问题的，借口而已，借口不是来要吃啊。对，不是要吃要吃的，借口嘛。这是你对我们太好了啦。太好了，真的。不会啊。遗憾就没地方住。赚了了，赚了你了。这要跟你在一起怎么样呢？真舒服，我就白跟我。因为有时候我。有时候太操劳了啊，有时候晚上不睡了，白天不知道，所以就比较吃了吃了，为什么不吃？拿，因为我没有吃，所以我没有拿出来。是饺子，谁饺子吃一？我这个很特别呢，特别特别，一人吃一口哈，一人吃一口不够哈，水饺子看起来很像家里哈，啊，家里饺子准备出来。你是一直哭了吃东西，我找你来就哭嘛啊！啊，随便吃了，随便吃了，哎，没关系，吃嘛，大家就讲到嘛啊！对啊 ，OK。我敬你一点，那好，吃太饱了，谢谢我们，你吃饱了，你吃，请你们来吃，好吃饱了，嗯。哦，今天不说了，能吃多少就吃多少，还有什么呢？吃个。这是红薯粉，一条根没有哈？有，我有给呢。有，这个是你的。高兴，那调个歪点。把这菜喂面子好不好？面子，他一直哭啊，还面子。真的是，感谢师傅，感谢师傅，来不及早吃那一天我就好了。好干哦。是真的伟大，嗯，真的这今年的事，在外头的事。哦，地方太小，我想不到今天有这么伟大的。我现在不哭了，是吧？伟大的，我刚听你听你夜行的时候，我哭啊，哭几天一晚上，哭了，为什么哭？哎呀，哭得不得了，现在我开心，高兴，我见到师傅，笑得笑不赢嘞。行，就是来为了。大家一起嘛，不是为了吃东西的，是我东西也小嘛，就是来看妈妈，地方也很小，就被买不到大的地方了。大地方就有皇宫那边，不过皇宫人家又皇宫哪有您这就好啦。皇宫那边皇宫是皇宫，您这里是天堂，是哦，天堂就天堂了，真的人就是师傅，我不是说假话的师傅，我懂，什么条件都可以，当然了，只要见师傅，这是最好的。千万里来不是为了什么东西嘛，家里什么都有。我看到你的手，我都好快乐的，好快乐的，真的。看手就快乐了，好像不用看书，看手就快乐。另外一句两个都看了。师傅眼睛好。我是想说，我年龄这么年轻漂亮，我年龄能见到你了。你几点呢？几岁？我67岁了。67比我很大了嘛。我比你大好多了，但是我身体还棒呢。
对呀、啊，很漂亮，你看红红的哈，好棒的嘞，而且红润哈。我没修这个法门，以前身体不好呢。真的，真的是，我不骗你。现在就好了。真的修好了呢。现在我号码好的嘞，我以前好的。我好多好多生活。要这个号码好了。真的修过的号码。我好多生活的经验呢，我还是这个，他喜欢面包。你今天不吃黄面包啊？人前段时间不好，我晓得我的号码好多个。他喜欢面包，他不吃了，他们两个都吃饱了。吃饱了，在那边开玩笑而已。有时候我在电视，我在电视里面看到大家跟师傅在一起聊天呐、啊，吃东西，看东西都不得了。我也说，我也师傅也给我一次机会了，终于得到了。没办法，每个人都招待，其实遗憾就这样。你的徒弟太多了，不是没办法知道。他们就是电视里面看见师傅。丢苹果啊，丢水果、啊，丢糖啊，我们就在那里，哎，给我。到了最后了，我们都哎，我们都得了嘞。拿了，拿着。这些好吃的。拿着。这个糖好吃。拿着，拿着，来。那个糖好甜的。哎，那个还有呢。嗯，都好吃。我好渴望的。哎、这边都是非常好吃的。今天，今天终于舒适就好。好便宜了。好了哈，对我没办法，全部招待处，我说去抓那个几个最老的过来。你们挖得到来，我是的，这里挖的，好吧，一辈子没白活的是吧？还有是什么？那个这里的到底？还有他眼睛不错，去找那些老老的嘛。我问老老的在一起比较合得来。你不老。师傅不老，不老，越活越年轻。没有，要活到114岁，你自己说的。不吃，不吃，我不吃了。我没有说打扰你了，说了了，师傅。我们要有你，当然可以了。你说可以到那个，再还多了，没有答应的。看情况了，看情况。看到了，看上天了。海上这个地球上，地球上哈，我们的行程你要不要滑到140？我每天是射眼球的，最漂亮。我每天是射眼球的，我叫师傅健康高寿，活到140。啊，活过114岁，或者远距世界。看吧，看上帝安排哈。上帝肯定会让安排你啊。好嘞，就是最好就好，管几岁嘛。那世间你一点能做的啦，你没有事做不到的，你没有事做不到的，做不到的。看看那个世界的福报，只要你在，什么的都能做到的。谢谢。我们充满希望的。肯定我们每天请求师傅的理想，想成功。我每天祷告师傅健康高寿，师傅的一切梦想我一切计划都能实现。我天天这样祷告，天天祷告，大美祷告。谢谢。师傅，你有一次把我弄哭来了，我哭了好久好久。好久了。你说什么呢？你的那个，珍惜人生的可贵，那个讲经带里面你说，就是投为了投底，要我去自杀，我会做的。把我哭得要死了，你说那些话我好感动，我没什么感动你呀、啊，师傅，你太感动人了呢。你我说那不能的，不能，师傅，大家都尽量做我们的可能嘛，哈，每个人都做自己的。是的，还有也要好好的修。不知道这些等一下听到没有？我还听到一个袋子里面你讲的，你说，要是我记一下，哦，你发了一个。发了一个誓，讲那个发毒誓的问题，你发的誓，我记得也内容，不记得原话。你说我有一点点，意思就是这样，有一点点对别人不好的话，对别人带来不好的话，天诛地，我天诛地灭，连我们都要灭掉。哭得我要死了，你发现那么多事，我说是，那就说明师傅是真理啊，什么都不会做错的。师傅一直是这样做的，就是时时都是这样做的。啊，师傅没有一点都是师傅就是真理。我们现在其他的那些东西，我认为的还是不假。师傅做的以后的，我们回家以后要好好的心情收拾，我们还好好的修行，就是那个距离的时光。那个时事了，就是。
怕自己不对了。如果我说上帝，如果我不对的话，就消灭我了。不要让我那个伤害到别人嘛，这样。伟大的师父，感恩的弟子，叫上帝来你个的。那我接接一下嘛，万一我做坏的话，马上就把我笑掉这样嘛。啊，不行不行，我怕他不知道了。你感动我们每一个斗地的被你感动都哭了，我们没什么感动你了。真的，有了，大家修行我感动了。那么天理遥远来，我当然感动啊，就是不能天天这样讲。我们国家和平啊，是人民那个比较富强才能来的，是好的政府。我们也感谢我们政府，现在好政府，好政府难找，好政府难找，政府现在很好嘞，还是大陆越来越好，嘿，越来越好，还告诉他现在政府领的还是很好嘞，知道，我不懂。师傅，我们想都不晓得想，我从来都没有做过梦了，这么大的大海，这一次不是你，我们看不到。看到大海了。啊，现在你看到了，看到阿海。哦，我认为你看到海外面很漂亮。哎呀，去过有没有看到海？很漂亮。是，这真的很漂亮。这边是很著名的。啊啊，这边很著名，人家都来观光的。哎，这个地方选的好。洗澡。是嘛？我们也到那。对呀。所以地方才那么小，是如果偏僻一点就比较便宜又很大，嗯。不过这边空气好啊，靠海嘛，环境好，环境好，让你们来舒服一点。师傅的那些话我还记得，嗯，我开悟的那一刹那，第一个映入我脑海的就是大陆的孩子们，就是中国大陆，大陆的孩子们一定会见到我的，记得那些话。我就是哦，的中国人这么多啊，谁能渡嘛？这样，就我们师傅就渡得了啊。你嗯。真的好吃啊，你们不吃啊？好吃，都好吃。真够扛的。师傅，这个是面筋吧？哦，面筋对。哦，我以为是干子。哦，这全是面筋做的。哦，我是怎么这么好吃？哎，对，这做的很不错。哎，我大家看看，真的很好。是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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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在泰国见到你的时候，你胖一些，今年瘦一点。瘦个小孩。瘦哈。啊，瘦个小孩。这一次瘦了，太多一六年都。放金光了，师傅啊！哎，师傅，这是羊肉可以吃吗？不吃的，他们随便煮，不吃。你们要吃就可以。我跟他们讲过，结果有一些信的，每一个团体都信了，他们忘记再讲。你不吃，留在旁边就好。就吃这个嘛。哎，不要吃羊。我们没吃羊。要的话就可以吃。我们家不会吃的。我师傅，我加两句话，好吧？好。他说两句。我说两句，嗯啊，我说我们呢，大陆的东西，最大的愿望，就向师傅到大陆去。以后也许了，也许不知道，看众生的福报嘛，看天意哈。我不是不要去，就大家都就是想你去，不要求的，没有啊，我们知道。到时候我们是有上帝给他请师傅去。哎，师傅，我是这样想，我是跟着你，顺着你命走，童年返回到童年时代。烦恼呢？哎，师傅，你不觉得我现在因为你一样，还是童年的 ，OK？ 谢谢师傅，谢谢天长，等一下见啊。